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回到胡博士说中医，说说我们身边的本草。这一节呢，还是说说跟竹子相关的这一些中草药。这一节呢，就说说竹沥。竹沥呢，在我们临床上用的也是比较多的，它是我们也是禾本科植物这种粉绿竹、劲竹以及我们这个桐属种的这种竹的这种秈秆，经加热后自然会漏下来的这种液体。竹沥呢有清热化痰的功效的，竹沥在临床上呢经常用于那些肺热的这种咳嗽的痰多、这种气喘胸闷中风的实强，以及痰涎的壅盛和小儿痰热惊风等症状。在我们的这个《神农本草经》里面就记载，竹沥主风痰、通声鸣、清身益气的。有关竹沥的这个资料记载呢，最早可以追溯到梁代庞文景的这个《名医别录》和《本草经集注》，在宋代庞安石的这个《伤寒总病论》里面就记载了造竹沥的方法。其实我们小时候也经常知道拿竹子去烧，很简单，我们那时候呢就是把竹子从中间破开，然后呢把竹放在这个砖的两边给它架起来，中间呢拿火去烧它。当烧到一定程度的时候呢，这个从的这个竹的两头呢就会有水给漏下来，然后我们拿碗去盛的。它的造竹之法就说呢是断竹2尺，长及两头以砖隔起，中间火烧，两头即竹沥沥出，以碗盛之。这时候竹沥出来了，新鲜的竹沥出来以后呢，它是这种淡黄色或者是红棕色的液体，具有竹的这种香气，味呢是微微的有甘，是用来治疗那些肺热、咳嗽痰多、中风舌强以及痰涎壅盛的这种疾病的。它是痰加治肾疾，有较好的这种镇咳除痰的效果。我们再说说竹沥的相关的食疗方，叫竹沥粟米粥。我们用淡竹沥180毫升，粟米呢150克，这个可以清热化痰开窍的，用来治疗那些妊娠的这种烦闷的。我们就把这种粟米煮成粥的时候快熟了，这时候呢就把竹沥再放进去，然后把这一个粥给它调到适度的温度就可以吃了。主要治疗那些怀孕的时候因为有这种烦热出现这种心烦意闷的这种症状。